第1114集，村中的五叔祖开口：“诸位，我们自问与世无争，从来没有得罪过外人，一直隐于荒野，无怨无仇。你们为何杀我族人，毁我家园？”“我北原王家想杀人，难道还需要给你理由吗？”王家老十七，他背负双手，黑发飘动，镇定而又冷酷。我的族人一向淳朴，从无尔虞我诈，狠辣算计，杀人越货等。你们这样杀来，要血洗村落，实在是欺人太甚。老十七默然，根本就无所谓。欺负你们又如何？王家老十三说道：“算了，让你们做一个明白鬼吧。东方也是你们这里走出去的吧？他惹了不该惹的人，与圣体走在一起，与我族为敌，你们全村人都要用血来赎罪。即便也儿与你们为敌，也不应迁怒我们一村人。有太多的无辜，那些几岁的娃子，他们知道什么呀？你们难道也想斩尽杀绝吗？”“交出你们的经文，我给你们全尸，不然尸骨无存，受尽折磨。”天穹上，最大的那艘战船中传来这样冷悠悠的声音：“像我们这样与世无争的小部落，常年居于荒林中，到头来却也有这样的大祸，看来世道真的乱了。”村中的五叔祖叹道，而后眼神凌厉：“人都有一死，我族会以血明志，没有孬种，大不了全部战死。战，即便全部战死，跟他们拼了。”下方古村落中，无论男女老少全都大吼，即便是三岁的小娃娃也挥舞着小木棒，目光中充满了不屈。“说得好，我们这一族从来没有一个孬种，大不了全都战死，跟他们拼了。”远处一片山崖间，两个老人冲天而起，快速地飞了过来。“青山恶水多刁民，果然如此，也唯有这种未开化之地才会这样民风彪悍，真是不简单呢。一个小小的村子出了三位大能，还真是吓人。也幸好我们准备充足，不然也许会吃个小亏。动手吧，一个都不留，全部杀了，血洗这个村子。至于圣人古经，留一个老不死的元神就足够了。”终于王家的人要动手了，天空隆隆雷鸣，除却七艘战船外，还有数十辆战车，上面载满了修士。而在那些空隙的地方，还有许多悬空的强者，天空中密密麻麻，到处都是人影。乌云翻滚，战鼓震耳，这片天穹都要破裂了。旌旗招展，满手嘶鸣，铁衣闪烁，像是有十万天兵天将降临。一种浩大的气息汹涌，杀气如汪洋一样席卷四面八方，淹没了整片古老的山脉。远空有修士在观战，全都吃惊，北原王家竟然摆出这么大的阵势来，真的是要灭族而来，不想放走一个人。七艘战船意味着北原王家有七位身份高的吓人的人物来到了此地，最起码是极其强大的大能。如此兴师动众，出动这么多战车与强者，只为灭一个小部落，算是近年罕见的大举动。
古村中的五叔祖血染长空，被两艘战船攻击很长时间后大口咳血，那件有补丁的麻衣化成了飞灰，他坠落了下来。村中的许多人都悲呼五叔祖，连许多两三岁的小娃娃都握紧了拳头，眼中蕴满了泪水。砰的一声，村中的九叔祖也遭受重创，被两艘战船打了下来，身体几乎被穿透。不仅有两位恐怖大人物的神术功法，还有两艘战船的可怕阵纹的攻击，鲜血染长空。这位头发花白的老人也咳血栽了下来。他们确实有强大的战力，但是奈何天空被封锁，成为了一个牢笼，且高手众多，三个老人不是对手，唯有一个七叔祖还在支撑，几次遭遇了重击，但身上有一件神履御衣，极其坚韧，可挡攻杀，让他没有被洞穿。拼了，跟他们拼了！整片古村，男女老少全都大喊，一个个神情愤怒。扶起倒在血泊中的两位老人，能飞起的人带着他们突围。即便是很小的孩子，被大人背在背上也哭嚷着跟他们拼了，给祖爷爷报仇。一些小女娃也是如此，手中拿着武器，在父母的身上哭着喊着跟他们拼了。这个古村所有人都不畏死，露出坚毅之色，要与人同归于尽，一起冲向高空。众人一心视死如归，全都无畏，无比的悲壮。即便全村人都战死，也没有一个人屈服求饶。未开化的一群原始人，真是不知死活，既然你们想死，我就成全你们。王家老十七冷笑连连，此时他已经腾出手来，一只手向下压去，要将所有人都震碎。砰的一声，古村中的七叔祖一声怒吼飞了过来，拼着后背挨了一记，与他对了一掌。然而历时有三艘战船镇压下，这并不仅仅是三位恐怖大人物的攻击，还有古船的神能，威力会叠加。七叔祖最终也是跌血，重伤垂危，坠落下高空，须发皆张，充满了悲愤。叔祖，祖爷爷，古村中的人都悲呼。能飞起来的男女老少一起向天飞，犹如飞蛾扑火，悲壮地吼着。北原王家的人冷漠无情，几位大人物还有众多的战车上的修士以及漫天高手全都出手，一起向下镇压，要血洗古村，灭掉所有人。五叔祖、七叔祖、九叔祖仰天怒吼，眼角崩血，越过族人，以伤体硬冲了上去，撑起一片光幕，挡住了毁灭性的攻击。北原王家老十七残酷地说道：穷乡僻壤出蛮子，你们这群野人还真是不畏死，成全你们，今日血洗干净，从此以后此地寸草不生。天上八艘战船、数十辆战车，还有漫天的王家强者身上铁衣寒光闪烁，向下镇压。古村中三位老人燃烧寿元撑起的光幕根本挡不住，即将破裂。男女老少所有人都目中蕴泪，但却充满了不屈。王家的人冷笑：都去死吧。下方的人都绝望了，带着不甘，带着不屈，他们很想拉上几个恶敌同归于尽，但是却做不到，充满了遗恨。几个小娃子哭着喊着说：东方哥哥会替我们报仇的。北原王家的人，给我去死。突然远空传来一声惊天霹雳，这一声大吼震碎了一片山脉，一道人影带着漫天的金色血气扑来，快到了极致。
远方所有观战的人全都惊悚，都在第一时间倒退，有多远逃多远，亡命飞遁。因为来人太恐怖了，浑身金色血气如海，将整片山脉都给淹没了，如一片汪洋一样涌动而来。一声长啸瞬息而至，来人的速度让人毛骨悚然。天空中，一只金色的大脚一下子就踏碎了王家老时期的战船，而后一只金色大手探下，像是抓小鸡仔一样，单手掐着他的脖子，将他拎上了高天。王家的人，你们都给我去死！来人一声大吼，天空中也不知道有多少王家的高手被生生的吼碎了，出现一片又一片的血雾。一吼山河碎，叶凡没有当场击杀王家老十七，而是先在他脸上甩了一个大巴掌，啪的一声，直接将他的下巴抽飞了出去，脱离身体，在空中粉碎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